来，我们介绍一下光线。待会我们要利用光线。所以我们待会是用这个自然光了，但是因为接近正中午的光是长这样，你直接下来。但是我们是用室内的落地窗光，所以是间接反射，所以不会有正上方的问题。除非你是在户外去拍，太阳光是正上方，那这个光就比较没那么适合。所以我们待会是用窗光是从旁边来，就 OK。好，那光有2种啦，一个是自然光，一个是人造光。那原理都是相同的，意思就是如果你没有灯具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就白天拍照就可以。那待会我们使用是自然光，这2张照片都是用自然光拍的，不用用灯具，用自然光拍。那拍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什么？有光就有影子，有影子是正常的，没有影子的照片是不能用的哦，因为没有影子会没有立体感，立体感要靠光影去搭配才会有立体感，所以这2张照片都是会有立体感的，它不是一个纯平面的东西。那我们要怎么使用自然光？首先呢，先看光的方向，我们先看这张照片，请问光从哪里来？用你的手比向那个方向，我看看有没有人比不一样。好，大家都同一个方向嘛。怎么看呢？简单，我们看一下影子的方向，影子现在是朝这里，现在影子都是朝这边延伸过去。那请问光在哪里？对，从这边来，这边就是受光面嘛，这边就是背光面，所以影子就会朝这里。所以光的方向就在这边。这一张的画面是左上方嘛，光从左上方来，很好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一张照片，请问光从哪里来？用手比向那个方向。很好，大家都比同一个地方，很好。影子是朝左下延伸，所以光在哪里？右上。所以得到一个结论。最好的光就是这2个地方，哪2个地方？很好，左上跟右上，就左前方跟右前方。所以待会你是当摄影师的时候，假设我现在要拍这2只，所以待会光从哪边来最好？就是你的右上跟左上。这边来是最好的。好，所以大家知道怎么找位置吗？待会你是摄影师，你的东西在这里，光从哪里来最好？你的右上跟左上，左前方、右前方啦，这2个位置最好。好，光不要从哪里来，不要从上面。这样来不 OK， 光不要从你的背后过来，因为你的影子就会进去，所以光要从哪里？这里跟这里，因为你的影子不会进去，它的影子呢还会比较立体。好，待会呢你帮我找到适合的光的位置，把你的东西呢放在对的地方，拍一张好的光线的照片，请开始。外面也可以因为场地有限所以外面也可以你继续帮我找一下，练习找好的光位那你可以拍你的东西，好，可以。